暖暖的春风迎面吹，桃花朵朵开。今天我来到了东营的文化公园。我们东营的公园特别的多，有各种沼泽公园、湿地公园等等等等。今天我们在文化公园来一个露营晚餐。人生不过如此美好，怎么样？狗缸鱼。其实这个是东营最有名的，叫黄河刀鱼，生长在黄河里的一种刀鱼，特别的酥脆香。到东营了，一定要尝尝黄河刀鱼，太香了！全民掼蛋啊！看看我这牌，你别看，别动啊，别动！2、3、4、5、6、5、7、6开！炸弹！炸！投影！1、2、4、5、来！